古朴的建筑，檀木的香气，这是隐匿于台南市区的旧商业街道米街。昔日米街的繁荣汇集了往来的旅客，而如今新美街只剩稀稀寥寥的过客。改变的是街景的繁华，不变的是商家对这条街道的情感和归属。在文史工作者的努力之下，现今新美街的特殊历史风情也吸引人们对它的兴趣并驻足了解。挂在新协议纸行外的大大招牌，好像在欢迎我们的到来。而走进新协议纸行，就可以看见满墙的烟火和垂挂的门帘，以及笑容可掬的老板娘欢迎着大家的到来。客观印象就会想说，新协议纸行好像就是在做纸的部分，其实没有。其实一开始的部分，我们就是统称的杂货店，所谓的他们过往的行人，他们需要什么东西，那我们就进什么东西，然后去做一个贩卖。要排队，因为挤不进来。对，那生意蛮好的。对，生意真的很好。两边的柜子上面全部都摆满烟火。那因为我们的房子的部分，我们是属于比较长条形的，像那个锅渣处，比较长这样子，所以等于说你现在看的地上的两边，你只要走进来，除了是柜子以外，你的地上两边全部都是摆放烟火，从头摆到尾。对，像之前也有莎莎或是阿亮时尚玩家，对，这一些都有来采访，对，人家为什么会来采访你？一定你有你自己本身的一个历史的定位在。当然了，现在跟之前讲不能，尤其是现在政府又开始限制所谓的那个烟火啦或鞭炮类的这个部分，所以就会开始慢慢没落。小时候就一定要烤肉就是一定要放个烟火仙女棒在那边，对。那但是现在可能大家因为整个生活形态也是在改变，那烟火的部分可能人家就会尽量不想要再去南宫把球啦，或是不会让我的很小的小朋友再去拿烟火在玩，所以这就是一个社会在转型的一个大致上一个状况这样子。他们还是有这一个方面的需求，那我们就是开这一间店，然后如果有顾客需要的话，一通电话我们还是会有送货的服务这样子。其实这间店从阿公还有爸爸这样一直传承下来，像我刚刚有提到的，就是说我们不可能会去收掉，就算他没有赚钱，我们还是不会收掉，因为这个就是一个传承的一个意义嘛，就是一个传统产业，就是夕阳的一个产业。那你要再怎么转型，其实你永远还是无法去跳脱到这一个部分。其实米街它是一个非常有历史意义的一条道路，当然我们是希望说像那个安平那个部分的一个步行街，来来往往的行人或是两边的店面，他们都可以开得很旺盛，然后人来的时候就是用走路的方式，然后我们也米街的部分也有人派人去导览，哪一间店它的传承的历史，或甚至我们旁边有那个所谓的100年的古厝。对，也可以去了解一下说，它的一个历史的定位跟意义这样子。那因为我们从小到大，我们都是在这边生活，所以我们知道说，这一条街道带给我们的意义是什么。所以我们开这一间店也是希望说，不管是当然是希望说自己的米街这一条街也可以很活络，至少是一个热闹的街道，他们可以来这边，然后来看一下这样子。一块充满历史性的木头雕刻招牌吸引着我们的目光，驱使我们走进金香纸行，而附近门边看见一只可爱的荷兰兔，让人忍不住想靠近。空气中也弥漫着檀木的香气，让人想一探金香纸行的故事。记得在小时候，民族路这边有夜市嘛，那时候我们这条米街是很盛行的。自从民族路的夜市搬迁了之后，然后造成这边就慢慢的变得比较没有那么多商店在这里。可能
能就比较不会那么传统，就会比较开放式的陈列，就是可能客人来可以他自己去找、自己选购，然后我们再结账这样子。我们目前这个店是还没有走到网络的方式，是因为其实有些人还是比较喜欢看到东西，喜欢实体的。那所以他希望是可以有互动性的，因为我们的种类还有你的那种需求会不太一样。有年纪一点的，他网络也不太懂，那就是大部分年轻人。年轻人这个都其实如果他注重的人，他还是会到这个实体店面来买。对，所以传统店面还是有一些特定要的族群。因为这边附近很多古迹，比如像赤坎楼、大天后宫、4点5庙，这3个一级古迹，国家的古迹都在附近，所以国华街也在附近，还有姐姐窟这些，所以还蛮多的观光客会住在我们这一条街。其实越来越多一些年轻人会进来这边开设一些店，所以让我们这边开始有一些新的元素进来，它的多元性更大，所以现在算起来米街也不是那么的落寞，是慢慢的开始已经繁荣起来了。米街纸业虽然不如以往的繁荣，但在大家的努力下，也逐渐发展出它的特色。若是有个空闲的下午，欢迎大家走访台南新美街，一探台南商街过往的历史